跨五千年，祖先留给我们无数的文化财富，文化传承使得海南苗族长盛不衰，生生不息。先民们祭拜盘古而形成的民间舞蹈古朴粗犷，是古朴沉默的语言，掀起心智，持思于遥远。舞动间，见高山峨峨之势，感流水荡荡之情。这支带着远古记忆的海南苗族民间舞蹈，是祖辈留给他们的信。指山山脉峰峦起伏，郁郁葱葱的大山孕育了万物，海南苗族在这里繁衍生息。自古以来，海南苗族把彷徨视为超自然超人间灵魂不灭的神祇。这位苗族老人唱的彷徨歌，就是古老的民间口头咏唱文学，反映了苗族先民对造天造地造乾坤的彷徨人的敬仰和崇拜。为拜祭彷徨，祈求风灯和庇佑，形成了祭祀舞蹈海南苗族彷徨舞。这支舞蹈是海南苗族世代流传最古老的舞蹈。传统的海南苗族彷徨舞舞蹈动作分上圆舞、中圆舞、下圆舞及倒把舞等四部分。舞蹈中穿苗族服饰的舞者称为斗者，需分别向东、西、南、北、中五个方向祈福。上圆舞斗者主要道具为三圆棍，踏着苗鼓鼓点祈求彷徨神的出现。中圆舞斗者使用的道具为绣花白底布，象征着渡海中用的船桨，表示渡海者如蛟龙出海，动作寓意渡海乘风破浪向前进。下圆舞由彷徨神者现身及斗者见彷徨神两部分构成。彷徨神者现身部分，舞者戴彷徨面具代表彷徨神，斗者见彷徨神部分皆实应，反映众人寻宝得宝见彷徨神显灵的欢喜心情。倒把舞在祈福仪式结尾时跳，手持三圆棍或者龙头木杖，恭送彷徨神者，把彷徨神者带来的宝物赐给家家户户，祈求来年平安。夏收过后的农历六月初六，火苗村里有户主祈求平安，海南苗族人跳海南苗族彷徨舞祭拜彷徨，祈求保佑风调雨顺安居乐业。海南苗族彷徨舞为拜祭开天辟地之神盘古而舞，为祈求风灯祈求庇佑而舞。海南苗族彷徨舞承载着海南苗族迁居海南岛的历史，富有民间传统舞蹈艺术特色，保留了苗族远古的宗教文化。自400多年前苗族迁穷，世世代代舞动于海南乡野，表达着海南苗族人民真挚淳朴乐观向上豁达勇敢的精神和对美好生活的向往与诉
诉求。他是海南苗家人远古的经典。